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车水马龙网频道，我是邢楠。我们今天来聊聊我们台湾新车市场其中的这一个集聚，也就是小型休旅。因为我们常常讲跨界休旅 CUV 啊，其实蛮多消费者都很喜欢买这样的一个车格。那这样的车格的车主通常都比较年轻，有些是单身或是刚结婚的顶客族，也有可能刚生了小 baby 的小家庭哦。啊，他们选择这样的小型休旅有几个面向来说。第一个就是小型休旅基本上就是从原本的房车或掀背的平台加高底盘而来，让你开起来有一点休旅车这样的一个驾乘感受以及视野这样开起来的感受。但它的空间当然比较康配一些，不像中型 SUV 来的这么的宽裕愉悦哦。但说实话，以刚刚我们讲的这样的一个车主背景来说，其实日常使用我觉得已经是绰绰有余了。像我们今天试驾则是属于马自达他们家的当家的跨界休旅，就是 CX30 哦。那它在今年台湾新车销售市场成绩非常不错哦。24年的1到5月，它累积近1000台，是这个集聚进口小型休旅的 No.1 的车款。马自达原厂也提供了我们他们的一些车主轮廓，就像我们刚刚讲，都蛮年轻的，而且收入都还不错的一个优质族群。那其中很特别的是，过半的车主都是女性，证明了马自达他们家最厉害的外观以及内装的设计质感，的确虏获了许多女性车主的目光。好，那马自达台湾分公司他们近期庆祝他们来台成立10周年，特别追加引进发表了一系列的所谓 Retro Sport Edition 的特别车款啊，搭配他们的25年式的各车系一起上市，其中包含有 CX5、Mazda 3，以及今天我们试驾则是属于 CX30 的版本。好，那首先来看这次25年式的 Mazda 的 CX30 哦，编程以及配备有一些不错的调整哦。首先最入门的 20S 的 Carbon Edition， 它通通都是用 20S 代表，还是2.0升的四缸单一的动力。Carbon Edition 跟之前的命名一样，但价格是93.8万，但它配备上有一些增加，我觉得很棒的就是所谓的哦电子尾箱门哦。那马自达也特别讲，这是他们针对近期的一些车主的声音，包含他一些试调调查结果，希望让国人很重视的配备都把它补在这台车的车上哦。这是入门的版本的部分哦，有了电尾箱门，你上下行李就更方便。那价值基本上是3万，但售价是维持跟24年是一样的。那再来下一个编程的部分，它叫做 20S 的 Premium， 也是之前24年是最受哦消费者青睐的，它的售价是101.8万，它也新增了一个配备，就算是同级唯一的前挡投影式的全彩的 HUD 的抬头显示器哦。当你结合使用了手机的 Apple CarPlay 啦，或是 Android Auto 的地图相关功能，它也会直接把它资讯投放到 HUD 上，让你行车的资讯判别更便利一些。那这样配备的价值也值3万元，但重点来了，它的售价跟24年是反而是调降了3万元哦，还蛮佛心的。接着第三个编程就是我们今天试驾所谓的 Retro Sports Edition， 它的 base 基本上就是先前的 20S Signature Carbon Edition 来做强化。那外观内装它的重点在于说，外观它多了这个 Retro Sport 的这个黑化的套件，那内装则有一些麂皮的材质，包含赤桃红的内装的搭配，整个的质感又更上一层楼了。那售价部分从原本的112.8万调整为109.8万，也就是说它多了刚刚讲的特别版的套件之后，价格又在调降，所以它的总体的价值的强化，我觉得可以说是来到了6万元。那另外最顶规的车型，它叫 20S 的 Signature， 是111.8万，它也新增了跟这台车其实也有的，就是所谓的 ALH 的智慧型的 LED 光源头灯哦。也就是说，它会针对你的开的速度，譬如说45公里比较慢的时候，在市区或者是高速90、100的时候，在高速公路，让光行从比较广或者是比较窄、比较远，甚至在一些远光灯的调节功能，它都很聪明，可以对应。那我觉得对开车的便利、安全度上提升了非常多。那我们刚刚讲的这一些各编程的价格哦，原厂表示它都是在7月31号以前要领牌的一个期间限定的优惠价。好，接着就来好好看今天这台车的外观。首先颜色超抢眼的锆石棕，它就是近年来非常流行所谓的大地色，之前这个色只有 CX5 车上有，那这一次 Retro Sports Edition 下放到了马3以及今天的 CX30 上哦。那车头部分我们刚刚有讲，这次特别版本的部分
黑化的元素，它用了一些，譬如说水箱护罩的部分，它叫做曜黑哦，曜黑就是所谓比较高光泽的这样的一个呈现的黑色。那原本的混动之翼是镀铬的镜面，它也改成了一些黑化，叫做硕黑。然后你再往车侧走来看的话，它的18寸铝圈也改成了硕黑的式样，然后后视镜也是硕黑相关的配置。所以我们这次看到的 Retro Sport Edition 基本上来说，我觉得它就是把原本马自达他们很厉害的一些家族语汇，譬如说混动的这样车身的设计造型，加上简约的 Less is More 这样的一个基础之下，把一些原本他们家经典的元素加上了这一次比较新鲜生命力的一些运动氛围的气氛放上去之后，我觉得这就是马自达向来很厉害，他们的设计师功力很厉害啊。我们之前也分享过这台车，它的侧面的线条不会太多，看起来蛮平滑，但是它的概念就是把车身当作一个画布，不论像我们今天在大太阳下面，其实你也会看到一个 S 的线条，如果你今天到了傍晚甚至晚上，旁边的招牌旁边的车灯都会投射在这台车上，让它的光影有了生命般的感受。那说到这一次 Retro Sport Edition， 我觉得马自达就是因为一直走这样的一个设计风格的一些讲究，让它能够不随波逐流，也不被主流所定义哦，也不会被时间所淘汰。好，再来看到车室内装的部分哦，哇，这个部分我觉得就是向来马自达他们家的重头戏哦。因为他们向来除了我们刚刚讲过的外观的哲学之外，他们给很多消费者的印象最棒的就是在内装的质感的营造上，他们走的是强调这些日本的职人工艺，他透过很多的层次啦、皮质用料哦、细节堆叠出他们家独有的这种的质感。我们常常会说马自达他们这样的一个作品哦，是远胜过同级对手，甚至也可以往上挑战一些豪华品牌，也都不会输哦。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次 CX30 哦，在 Retro Sport Edition 有哪些特别专属的配备啊？首先，你在内装的部分，你第一个坐进来就会看到它基本上是一个黑红的配色。那仪表台上除了软质塑料红色缝线之外，我很喜欢的就是这一个正面横向的，它叫 Lagano 的一个麂皮的材质。那同时，这个材质也会用在我们现在坐的前座、后座的座椅的椅面之上。另外搭配的是这种赤桃红色的一个凸痛的配色。那 CX30 还有很特别，你在它的麂皮材质的中间，包含椅面、背面都还有黑色的缎带。那在一些操控便利的部分呢，那前座的座椅其实它整体的造型算是蛮运动氛围的座椅的设计，坐起来其实舒适度、支撑度都不错。那驾驶座也有电调记忆的相关对应功能。哦，另外你再看到它的仪表台以及门饰板上也有全车枪色的一个环窗的饰条的点缀，我觉得真的很厉害，它把一些仿旧的复古元素跟一些运动的优雅的质感做了一个很棒的一个完美的结合。好，那除此之外，内装的一些便利豪华配备的部分，在这台车上你也可以看到，基本上它的仪表有七寸的数位仪表，然后哦，在这个主机部分10.2寸的哦车载主机系统，那里面当然你可以另外选配原厂马自达的导航。那这台车其实基本上功能也蛮不错，也可以有无线的 Apple CarPlay， 像我今天试车也都有连上去。我们刚刚也有讲，它就有地图投到现在的 HUD 上了。那除此之外，在放手机的地方，它也有 QI 的无线充电。那像我很喜欢听音乐，我也很喜欢这个版本的配置哦，它有 BOSS 的音响，12支的喇叭配置都算非常的不错。那在一些安全的配备部分，我们除了等一下会动态试驾感受的一些 ADAS 之外呢，那在车内部分，当你倒车或是在旁边也有一个 View 键按下去，你就会看到它有360度的环境显影，以及前后都有雷达的感测，所以开起来是非常的安心感的。好，那看完了马自达很厉害的内装的质感的讲究之后，再来聊聊它在动态的表现上哦。其实从 CX30 当初上市试驾到今天再次开到它，其实我觉得印象都没有变。也就是马自达在这台车上，它基本上还是用他们家的 Skyactiv Vehicle Architecture 的一个车台架构，但它在刚性强调啦等等的之余呢，
它其实在过去我们新车也有分享过，他们对于车上的轮胎甚至车内的座椅等等呢，他觉得都会攸关到整个开车乘客的一些驾驶人坐姿等等的感受，都是有相关联的一个讲究，才能够实现他们家向来强调所谓的人马一体的一个操控哲学以及驾乘感受。好，那再次开到 CX-30 的感受上，像我们刚刚聊到人马一体的操控哲学，那我们今天特别取景的路线来到了大道城迪化街，那开的这一台车长不到4米4的这样的一个小型休旅，哇，它真的在巷弄的穿梭非常灵活，而且还有一些辅助的360度环境啊，前后的雷达来提醒你开起来非常安心那马自达除了人马一体之外，我觉得它开起来的驾驶乐趣以及底盘传到方向盘上的资讯都给你一定程度的保留。当然跨界休旅的舒适性也是许多消费者重视的地方，像这台车不论是座椅搭配我们刚讲整个车台悬吊胎圈的配置，然后你开起来还是有一个很好的舒适性。我们现在是开在市民大道的高架上，经过一些路面的伸缩缝的桥接缝，你就可以感受到其实它整个的车台刚性也好车身的降噪抑制甚至一些吸震都还是让舒适性拥有一个很好的表现那我觉得以上种种的一些开起来的感受，也就是像我们片头讲的，很大的比例买了这台车都是女性车主，它就是让你有很好的舒适性，开起来很得心应手，而且非常的轻松。那动力系统的配置部分 ，CX-30 还是维持沿用 Skylift G， 2.0 升四缸的 NA 的动力最大马力165匹，最大扭力21.7公斤米，搭配的 Skylift Drive 的六速。手自排变速箱，那在方向盘后面也有换挡拨片，让你在平常路上使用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常常教导大家你在跑山路啦，或是在入弯前的减速啦，妥善利用一些换挡拨片，都让你的车会有一个更平稳的一个操控感受。那以这样的动力配置来说，我觉得如果你真的需要比较急加速超车的情况下，你也可以用它的 Sport Mode 的运动模式，所以整体的动力性能表现我觉得可以满足一般人的日常使用那其实马自达家这几年在他们车系都有一个很厉害的一个算是黑科技的配备，也就是 GVC Plus， 就是激励导引的控制系统 Plus 它的运作的原理就是透过电脑来控制现在车的引擎的电子节气门，当你在收油减速或者是在过弯的这个过程中它主动帮你来控制电子节气门的开度，让你整台车的 balance 的平衡度更好，也就是你在过弯过程中重心转移都会消弭到最轻的一个程度，不论是你开起来稳定度更好，乘客坐起来也更安稳甚至我们有时候都开玩笑说你无形中以为自己是不是都变成了一个驾驶高手，技术都精进了呢？我相信这样的一个整体的开起来的感受也又再次呼应了获得很多女性车主喜爱这台车，也是一个主要的原因。好，那再来在消费者重视的 ADAS 主安配备的部分它标配的 iActive Sense 基本上也达到现在的 Level 2的等级，包含了全速域的 MRCC 的自动跟车，然后以及他们家的巡航模式的车道维持辅助 CTS， 然后包含一些碰撞预警的前方甚至倒车的 SBS SPSR， 甚至它的后方的一些预警刹车防护，还包含了横向车流的盲区来了 SBS 的 RC 等等非常完备那当然像是盲点辅助啦 RCTA， 甚至他们家的盲点我也很喜欢，不仅在仪表里面甚至抬头显示器里面都会告诉你有盲区经过车辆的时候，它有这个雷达的波纹的警示，真的没注意你拨了方向灯要换车道它也会有 BB 的警示声，我觉得这个的防护效果都非常好。那除此之外被动安全的7颗 SR 的辅助气囊，然后再辅助我们刚刚也聊过的环境显影啦等等的配备，那我觉得这台车的安全配备算是非常的到位。好，我们今天试驾完了全新25年式的 Mazda CX-30 Retro Sports Edition
那最后我们也帮大家来做一些购买资讯，同期对手的比较。那基本上我们片头也有介绍过编程，其实以这一次25年式的 CX-30 最入门的车型哦，它的售价是 93.8 万，那我们今天还是以这一台车的 109.8 万来挑对手做比较。那我们抓出的是属于欧系的竞争对手，分别是 Skoda 的 Kamiq 1.5 升的豪华动能版，然后以及 Volkswagen 的 T-Roc 280的 Life 版哦。那以动力相较之下，当然 CX-30 用的是 2.0 升四缸自然进气，另外两台车欧系车则是用 1.5 升的涡轮增压的动力哦。那产地部分，当然 CX-30 就是100%日本原装进口，另外两台则分别是捷克制以及葡萄牙制哦，产地都是属于进口车的身份来到台湾哦。那简单来说，在外观的配备上，今天的 Retro Sport Edition 它就拥有一个专属的特式的套件这样的一个规格哦，它有黑化的套件，胎圈配置尺寸也大一些，18寸，相较于我们刚刚讲的两个对手17寸来说是大上一级。然后我们也讲了，在外观看到很重要的一个配备就是电尾箱门，这一次 CX-30 也算是全车系都补齐了。不过这一点我相信大概各家品牌都听到台湾消费者的声音，陆陆续续这个同级对手都把电尾箱门把它补齐了。再来看到内装的部分，今天这台车的重点一样也是 Retro Sport Edition， 就是有一些麂皮的皮质，加上赤桃红，以及马自达我们内装一再讲的最厉害的细节的做工的讲究，相较于另外两台欧洲车，我觉得真的 CX-30 还是略胜一筹。然后一些便利豪华的配备上，这台车的主机的萤幕稍微大一些，10.25寸，另外两台大概在8寸、9寸之间。然后它也直接就标配有360度的环境，包含 QI 无线充电、Apple CarPlay 无线等等的，然后以及还有很棒的 BOSS 音响。我觉得内装配备的部分，这台车也是略胜一筹啊。所以总结来说，我觉得我们把 CX-30 跟另外两台欧系对手相较之下，这台车今年的25年式啊，它多了一些配备，然后在价格又做了一些微调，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加总之下，哎，我觉得这台车的性价比真的就凸显出来了。所以呢，如果你最近想要准备入手进口或是国产的哦 CUV 的话，建议你来看一看这一台日本原装进口的 CX-30， 还蛮推荐给你的。好，我们今天试驾影片就到此告一段落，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见哦，拜拜。